最近暴力事件频传，民众又不能买球棒自保，这该怎么办？尤其超商店员又该怎么办？内政部长徐国勇就说了，可以开放店员使用辣椒水，但是消息一出，有店员就说自己根本不敢用吧。最大的原因是他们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用，而且如果喷了辣椒水，对方更生气怎么办？甚至要提告怎么办？那自己不是很倒霉吗？近期随机暴力事件频传，因此有些人就会准备一些辣椒水在身上。就以这一罐而言呢，它的威力可以说相当惊人。辣椒水一喷，光用闻的就相当刺鼻，更别说喷到眼睛的刺痛感。因此徐国勇让超商店员可以拿来自保。那你有备那个吗？辣椒水。辣椒没有，他叫我们关在那个仓库里。啊，有人那就赶走进去就好。对对，这个配合你们敢用吗？都不敢用，太恐怖了。用辣椒水防身，女店员还要再想想。网友也认为，要是喷完对方更火大怎么办？更担心因此被提告。不过也有人认为，政府终于有点正常的建议。辣椒水，我没有喷进去，我要放在柜台下面。你觉得辣椒水好用吗？我没用过，不是。这个配给你们，你们敢用吗？我也不敢。他说他用了，然后被告了这样子。看看过往警察使用辣椒水的状况，滋事分子手上大多没有武器，因此对于超商店员来说，什么时候可以喷辣椒水，时机点一头雾水。就尽量见到有的话就要带起来而已啊。我感觉那个东西摆在外面也危险，也不是说也不方便。就连加油站人员也觉得辣椒水的配置对他们来讲不是很方便，因此经济部在跟四大超商开会后初步达成共识，不让一线人员背负宣传压力，口罩配挂改由人工或科技宣传，例如张贴告示、电视墙跑马，而自保工具并未在会议中讨论。因应政府防疫规定，进入门市请佩戴口罩，自我保护很重要，但更该关注的是随机暴力事件为何一起接一起。东森新闻综合报道。虽然超商店员不敢喷辣椒水，但是你知道吗？现在坊间辣椒水已经是供不应求了。有些人买不到辣椒水，干脆自制辣椒水。可是呢，防身器材的业者跟家政老师都不推荐，毕竟呢，自制辣椒水的辣度有限，而且你用的时候要用喷雾状，你喷不远之外呢，紧急状况时你没办法喷到歹徒，反而先喷到自己。请问一下，有卖辣椒水吗？有啊有，我们现在有的就是这一二三这三款。那这一款的话，现在都是缺货，因为这是展示品。走一趟军用品店，尽管架上有陈设辣椒水，看得到却买不到，因为都被订走了，只剩零星几瓶，选择相对少。就晚上女生如果说在比较黑的地方运动什么的，可能会有需要，帮家里的人准备。近来社会事件频传，防身意识抬头，不少人选择辣椒水，导致市面上供不应求。像这间店，每天都超过十组以上的客人上门询问购买，网络上则是日卖百支。就因为辣椒水热销，没买到的人，现在有人考虑自己动手做辣椒水。新鲜辣椒，水滚后加入新鲜的辣椒跟干辣椒，连续煮沸十五分钟再静置。另外一种则是辣椒粉加水和米酒拌一拌，只是自制的辣椒水跟市售的相比，实在差很多。市售的辣椒水呈现柱状，使用时不受风向影响，辣度跟警方使用的一样，200，可以钳制对方的行为。若是自制的辣椒水，喷出时是雾状，喷不远，还可能喷到自己。普通人会用到300块到650块不等，对，那这个价位的是美国的。它的辣度都是非常的，可以让客人很安心。那坊间可以看到几十块的，那个就可以跟你说，真的完全没有用。用来防身，我比较不建议，它可能效用没有那么好。防身器材业者或是餐旅老师都不建议自己制作辣椒水，如果短时间买不到，建议可以先参考哨子或是随身警报器等等。东森新闻在高雄采访报道。
两岸还没有携手打击犯罪，但对岸先对台商出重手吗？这是因为中国大陆以环保为由对远东集团开罚了人民币大约4.74亿，这是相当于新台币的20.6亿，甚至说还会有第二波。当然呢，虽然是以环保来当作原因，但是不否认这背后的确是有政治因素的。因此呢，国台办的发言人朱凤莲他也在记者会上表示，不容许台商在大陆牟利，而且当台独金主说一边在支持台独吃饭砸锅。那么当然呢，这影响下来，你可以看到呢，亚尼的股价已经连跌3天了，所有的台商们也都战战兢兢，尤其有很多台商感叹说，真的很无奈啊，未来一定要更加小心这所谓的三面红旗打压台商，包括出产不给电、出口这个扣帽子，还有税务找麻烦。而就在今天呢，我们的国发会主委龚明鑫则说，欢迎台商回台。台湾远东集团在大陆投资事业被查厂开罚，是否与所谓的绿色政治陷阱有关？国台办24号这样回应：绝不允许台企一边在大陆赚钱，一边在岛内支持台独，破坏两岸关系，干吃饭砸锅的事。台湾大企业呢，对此是心知肚明的，相信这些企业的负责人对该不该捐助台独顽固分子是有清醒认识的。远东集团被罚款和追缴的金额高达4.74亿人民币，约台币20.6亿元。国台办还强调，查处工作仍在持续进行中。这是否意味着大陆不再对台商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让不少台商战战兢兢？因为政党政治轮替的关系，所以他也不是两边都压，那他人家民进党来募款，他敢不给吗？我也怀疑，对不对？所以是不是有很多人是无可奈何呢？我们台商也会很快的，就是改变一些策略嘛，这很正常的，对不对？远东集团成为第一个目标，恐怕已经对台商造成寒蝉效应。国台办还表示，台独顽固分子清单上绝对不是只有3个人，不排除未来还会持续公布名单。不少台商在两岸都有事业，夹在中间相当为难。在大陆经商的台商来讲，可能就是自己要在做政治层面的去做些抉择。面对大陆频频的打击动作，民进党中常会同声谴责，也正告北京当局立刻停止这样的行为，不要继续伤害两岸经贸关系。远东大陆厂区被查处，到底是个案还是一切追查的开始，令大陆台商高度关注。尤其是明年台湾进入大大小小的选举，各种募款及政治现金将会层出不穷，也让大陆的台商更加的谨慎及小心。以上是东森新闻团队在北京的采访报道。而就在这样的敏感时刻，美国的权威杂志《外交政策》最近也披露说，美国国防部正悄悄地向台湾增派兵力。当然呢，增派的原因除了为了要保护美国大使馆，同样也是为了要训练台湾军队。美国权威杂志《外交政策》（Foreign Policy） 近日揭露，美国国防部正悄悄向台湾增派兵力。两个最重要目的，一个是为保护美国大使馆，一个是为训练台湾军队。美国过去对台湾长久以来保持战略模糊的策略，如今在台的美军人数稳定成长，可能代表华府对台海情势的担忧逐渐升高。CNN 指出，在台美军人数从2018年的10个人，今年初已增到32人，而外交政策最新数据显示，人数已经来到近40人，大约是去年同期的2倍。另外，日本产经新闻也独家揭露，这个月14号左右，解放军海军2艘登陆舰从台湾和与那国岛之间的海域穿过，并且南下前往花莲外海。日方认定这是解放军针对台湾东岸登陆作战的演练，也已经和我国防部联系。而如果说台海非常危险的话，那么我们来看看现在有一个国家呛虾，他要开战，那就是以色列。他呛虾的对象是伊朗，主要因为呢，伊朗在全球能源危机之下，他们仍然拥有丰沛的石油跟天然气，而且呢，伊朗终于将要在下周29号重启核协议的第7轮会谈。就在召开的前夕呢，伊朗的死敌以色列就认为说，伊朗呢是离拥有核武只差5年的时间了，甚至以色列总理班奈特警告说，如果这次这个核协议没有办
法减缓伊朗持续的发展核武的话，那么以色列是不惜开战。那么在伊朗成为一个政教合一的国家之后呢，伊朗跟以色列其实常年一直在进行所谓的影子战争，虽然没有全面开打，但是这两国常年就处在战争边缘。全球火药库中东唯一的非阿拉伯国家以色列再度重申，他们数十年来的头号敌人正是伊朗。אנחנו נמצאים בנקודה משמעותית במאבק המתמשך הזה, ישראל מול איראן, שהוא בעצם מאבקו של העולם כולו נגד משטר אסלאמי קיצוני שמטלטל את האזור כל הזמן בדרכו לנסות להשיג הגמוניה שיעית תחת מטריה גרעינית. 以色列总理班奈特说，伊朗对以色列的威胁就是德黑兰当局进行多年的核武计划。更有以色列官员指出，伊朗距离拥有核武只差短短五年。29号，伊朗核协议谈判即将重启，若核协议无法减缓伊朗发展核武，以色列总理警告。בכל מקרה, גם אם תהיה חזרה להסכם, ישראל היא כמובן לא צד להסכם.מדינת ישראל נרדמה בשמירה. עסקנו בדברים אחרים. מהטעות הזאת נלמד. נשמור על חופש הפעולה שלנו.扬言保留进攻权力，长年以来，以色列和伊朗虽没有真正打起来，但双方大打影子战争从没少过。好比去年伊朗的纳坦兹核电厂和核子实验室发电厂至少五起神秘失火，以色列被认为最有能力和动机攻击伊朗核设施。同样，伊朗早被以色列质疑利用代理人如叙利亚和支持黎巴嫩真主党来攻击以色列。ما احترام می‌ذاریم به حسن همجواری همه کشورها ولی به شدت حضور عناصری از رژیم صهیونیستی حضور تروریست‌های داعش را در این منطقه بر نمی‌تابیم伊朗扬言要把以色列从地球表面抹去，以色列面对伊朗威胁也寻求盟友美国和波湾国家支持。 United States remains committed to preventing Iran from gaining a nuclear weapon and we remain committed to a diplomatic outcome of the nuclear issue. But if Iran isn't willing to engage seriously, then we will look at all the options necessary to keep the United States secure.美国以色列口径一致，要阻止伊朗发展核武。23号，伊朗外交部长与联合国原子能总署署长格罗西会面后，仍要求美国先解除对伊朗制裁。在全球吹牛下，核协议谈判成效极为重要，但各方会谈前几乎不见共识，对29号维也纳举行的核协议第七轮会谈增添变数。东森新闻邓雨欣可以报道。而碰到了这样子的极端天气，真的不需要敌人了。大陆东北地区第三波的寒潮来袭，黑龙江好多地方都积雪了，深度高达42公分，铁道上也堆满了白雪，火车一经过竟然还会掀起大片雪浪。大雪下的又猛又急，地上已经积了厚厚一层雪，大地像是被白色地毯盖住。我们跟着镜头转过来看，一台火车经过，溅起大片雪浪，威力之强，冲得铁轨旁的人几乎都站不稳。大陆东北地区受到今年第三波寒潮冲击，黑龙江多地积雪高达20公分到30公分，佳木斯与双鸭山两地更出现42公分积雪。只见这位住在佳木斯的市民努力在雪地里迈步前进，但走没几步路就卡在雪中，还得努力挣扎才能成功脱困。但有民众在这种冰天雪地里还能自娱于人，大费周章建了一个雪屋，在里头煮火锅，边吃边赏雪，面对恶劣天气依然保持佛系心情。而同样非常寒冷的，恐怕还有我们的市场，就是因为呢，大家都有感觉到全球的通膨越来越严重了。土耳其的总统却持续的降息，导致土币崩盘，持续的破历史新低，也吓坏了很多企业，包括像是苹果就紧急关闭了网购服务。还有呢，美国非常有名的这种一块钱连锁商店，本来坚持了35年都是卖1元的价格，现在也挺不住物价上涨，明年已经不卖1块钱了，要卖1.25元。Pretty dangerous.乌黑外壳，超高解析度 MacBook Pro 在全球震撼发表，但在土耳其官网竟然买不到，不是因为太抢手，而是土耳其里拉变太凶，连苹果也吓坏，紧急关闭网购服务。
Inflation is now nearly 20% in Turkey as liras, which is official currency of Turkey, it has hit a record low of 13.44 against the dollar. 土耳其总统坚持在高通膨时期持续降息，导致里拉崩盘，持续跌破历史新低。随着高通膨变全球课题，遭美国总统拜登提名续任联准会主席的鲍尔也将抗通膨列为首要目标。That high inflation takes a toll on families, especially those less able to meet the higher costs of essentials, like food, housing, and transportation. We will use our tools both to support the economy and a strong labor market, and to prevent higher inflation from becoming entrenched. 市场预期 Fed 将会更加鹰派，明年升息三次的几率将过半。但纽西兰早已受不了物价压力，已经连续两个月升息，最新调升基准利率一码，使新利率来到0.75%，未来还可能再升息。耶诞节应景的气球、卡片琳琅满目。原本这些在美国大型连锁100元商店都只要1块钱钞票就可以带回家，现在也受不了通膨，要涨价了。Dollar Tree, which has tens of thousands of stores in North America, announcing it'll be raising prices on most of its items by 25 or 50 cents or more. Think about that as a percentage. 明年四月底，商品基本价格要提升到1.25美元。只是品牌坚持了35年的一元价格都没变过，也让人感叹荷包缩水了。一元商店也不一元了。东森财经新闻中，李瑞徐志珍综合报道。而当物价不断的上涨，大家也关心薪水会不会多一点呢？尤其到了年底，大家很关心年终奖金可以领多少。我们先来看看这银行业的年终奖金，向来是让人非常的羡慕。而台薪金今年真的是让人羡慕到不行，因为年终奖金是上看12个月，而就连公股银行的年终也不遑多让，平均你看到都有4.4个月起跳，甚至和库上看6个月。而餐饮业呢，现在逐渐复苏，也要抢人才，有业者寄出了福利，只要员工到职满一年呢，就送你999纯金金币。就是1到2个月而已吧，就是固定就是差不多这样而已，对吧？一般就是2个月嘛，那能越多越好。民众好羡慕金融业发奖金不手软，台薪金今年要发给员工大红包，奖金上看6到7个月，表现突出的员工奖金更是12个月起跳。有吧，工时会比较长，对啊，比我现在的还长啊，对啊，所以奖金高是蛮合理的一件事情。不止民营银行，公股银行今年也要宠员工，和库年终奖金上看6个月，其他公股台银、土银、彰银奖金也都有4个月起跳。年终吗？因为我也没拿过，其实我也没有概念，营收比较高就可以拨一些钱，然后发一些奖金当做鼓励之类。金币在暗红色的盒子里更显耀眼，餐饮集团逐渐吸引人才，给出另类福利，只要到职满一年，生日就会收到999纯金金币，而且每年都有。我们集团预计在1月20号做年终的发放，那也希望同仁在今年的过年能够提早领到年终奖金，回去跟家人团聚。那另外一部分呢，年终我们预计今年就是平均以1个月为基础。餐饮业营业额从5月开始连五黑，终于在10月翻红，年增1.4%，营业额676亿元，创历年同月新高。餐饮业逐渐复苏，为了要2022年招兵买马，竹间集团要增1000人，麻辣集团开出破千职缺，王品集团预计招募1700名员工。一年一度的年终奖金，不少企业发钱不手软，实在是让人好羡慕。东森财经新闻，刘子腾、林浩宇台北报道。好羡慕，就是因为现在好多东西都在涨价，但是有人发现说这牛肉会不会也涨太凶了呢？有民众就发现了这个美式卖场的菲力牛排，现在呢竟然已经涨到了1公斤将近2200块钱的高价，甚至呢有民众发现说，如果你跟去年的同期相比的话呢，美式卖场的沙朗牛肉1公斤呢是涨价了400块钱，梅花牛也涨了35%。哎，真是超贵的，这也太贵了吧！美式卖场里一阵惊声连连，六片手掌大的菲力牛要价2639元，拆算1公斤飙破2000大关。对比9月9号，菲力牛1公斤1849元，等于2个月内暴涨19%。还有一般的，我们这也要1000多块，也要1600。
家庭主妇不禁叹息，因为时间拉长一点来看，顶级的沙朗牛排涨了400元，火锅用的牛梅花去年389元，如今涨到529元，一年涨价35%。再往其他卖场走，家乐福的美国牛小排一公斤破1100，大润发的美国牛随便一盒也要800块。你吃的每口牛肉都在涨价，归根究底有三个原因：第一是货运塞港，运费大涨；第二是黄小玉、黄豆、小麦、玉米这些饲料成本也在涨价；第三个最大的牛魔王是美国自己也正面临60年来最严重的通膨风暴。厚切牛排煎的两面焦香，以前大客平价牛排赚到 CP 值，或是大块大块的新鲜牛肉覆盖在弹牙面条，碰上今年牛肉成本平均大涨40%，业者再不涨价10-20元，已经自身难保。如果美国牛是300多块，它澳洲牛可以差到差不多200多块，可是你拿回来用，肉质真的就是跟口感差别很大，所以还是没有办法，还是要用美国牛。牛肉进口商也分析，目前牛肉价格已经趋近高峰，预期圣诞节过后价格就会逐渐恢复理性，但要回到往年的价格几率并不大。万万没想到一场疫情影响生老病死，也把牛肉变成你我吃不起的样子。东森新闻林世凯、刘志在台北采访报道。俄罗斯继并吞了克里米亚之后，真的也有可能出兵吞掉乌克兰吗？因为现在连时间点都出炉了，很可能是在明年的1月或2月份。尤其呢，俄罗斯乌克兰的边境情势持续的紧张，而且现在两国非常凑巧的同时在举行军演。之前的卫星照片拍到了俄罗斯正在把他们的军事设备转移到边界，这引起了美国跟乌克兰的密切关注，而 CNN 更是独家直击乌克兰正在新建海军基地。同舟部队快速集结，战机出动，乌克兰不止在边界地区展开军演。CNN 记者更独家直击乌克兰正在亚速海北岸的博德养斯特港新建海军基地。基辅说，这是俄罗斯兵临城下一定要做的防卫。In order to complete this project as quick as possible, the Ukrainian military tells us they are now working 7 days a week. And they say once it's finished, it will offer a formidable deterrent against any Russian aggression. We are ready, this officer says. That is why we are here, so that at any time, if there is any aggression in the Azov Sea, we can resist it.忧心亚速海恐怕成为俄罗斯下一个侵略目标，因为亚速海是俄乌两国的共享海域。CNN 记者更登上乌克兰海军船舰一起巡逻亚速海，因为对俄罗斯来说，完全掌控亚速海等于连接起了2014年遭俄罗斯成功侵吞的克里米亚，深具战略价值。Is there a chance that the Russians could be planning an invasion? Of course, of course, we know it.Beginning from 2014, we know that it can be anyway, each day. 乌克兰政府情报更显示，俄罗斯可能在明年一月或二月派兵强攻。近来卫星照片拍到，俄罗斯在西南部边界派驻大量军用车辆。十号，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与乌克兰外交部长库列巴会面时，也特别警告俄罗斯。We are concerned with the reports of the unusual.Russian activity near Ukraine. We're looking at this very, very closely. And our concern is that Russia may make the serious mistake of attempting to rehash what it undertook back in 2014. 忧心普丁演习，美国传出考虑将派军事顾问前往乌克兰，并加强提供军援。但如此一来，势必让乌俄紧张升温，更激怒俄罗斯。We need to consider that Western partners worsen the situation by delivering to Kiev modern lethal weapons and provocative exercises in the Black Sea. 普丁反过来痛批西方是在危言耸听。当目前欧洲只能仰赖俄罗斯的石油和天然气，美国北约也只能和乌克兰一起警告俄罗斯不要轻举妄动。普丁侠气自重，再度搅动欧洲地缘政治角力。东新闻黄希贤、林佩报道。所以我们看到现在面临的是世界上有很多地区是在开战边缘，甚至还有通膨危机，也导致国际能源的价格不断的飙涨。美国总统拜登就宣布了要释放出5000万桶的战备石油，而中国、日本、印度等国家也都同步响应，各国都联手释出了储备石油，目标呢就是在面对抗 OPEC 国际石油组织要来控制油价，缓解通膨压力。
国际油价直线狂飙，加油的民众超级有感。Honestly, going to get gas is kind of annoying. I don't even like to look at the price when I'm done filling up my tank.美国每加仑汽油要价3.4美元，约台币94元，将近是一年前的两倍。为了压低油价，许多国家历史性联手开始释放储备石油。So today I'm announcing that the largest ever release from the U.S. Strategic Petroleum Reserve to help provide the supply we need as we recover from this pandemic.美国白宫宣布将释放5000万桶战略储备石油，目标要让油价稳定在每桶80美元，解决石油的供应失衡。日本也考虑跟进，释出部分的储备石油。我国としましても、米国と歩調を合わせ、国家備蓄石油の一部。売却することを決定いたしました。值得注意的是，这是日本政府第一次释出国家战备储油。过去博湾战争和东日本三一大地震都只有民间团体伸出援手，史无前例。至于其他跟进的国家，还有英国、中国、印度以及南韩。中国预计释出700多万桶石油，印度则是500万桶。We also made clear to OPEC, the major oil exporting nations of the world.That the production cuts made during the pandemic should be reversed as the global economic as the global economy recovers in order to lower prices for consumers. 美国曾再三呼吁，以沙特阿拉伯为首的石油输出国组织 OPEC 应该加快增产石油，降低油价，却遭到拒绝。这回美国转而号召进口大国一同释出战备储油，正面对抗 OPEC。预计战备储油会在12月中旬投放到市场，如果成功，渴望在耶诞假期前控制住油价，缓解通膨压力。东森国用新综合报道。拉丁美洲在过去一直被美国视为是自家的后花园，但是现在难道面临了民主停滞吗？甚至会影响到台湾跟我们两个友邦的关系吗？来看到呢，委内瑞拉最近呢，他们的地方选举，这位独裁者马杜洛，他的势力呢是再度获得了压倒性的胜利。而另外台湾在中美洲有两个非常重要的邦交国，包括我们看到呢，洪都拉斯在这个月底呢也即将要进行大选，而民调领先的人呢，他其实是有非常鲜明的亲中立场，所以呢如果他真的当选的话，可能跟台湾的外交邦谊就会产生变化。另外呢，这个是刚刚结束的尼加拉瓜，独裁者奥蒂加更是完全的不甩美国，所以呢，现在美国的后花园似乎越来越不安宁。Por ahí declara el imperialismo norteamericano hoy contra las elecciones de Venezuela。委内瑞拉2021的地方选举，总统马杜洛的对手似乎不是反对阵营候选人，而是美帝。Respeto al pueblo a votar contra el imperialismo norteamericano。Todo el que vote el domingo vota contra el imperialismo norteamericano。口口声声反美，因为2018美国总统大选，独裁者马杜洛遭强烈质疑舞弊。这次地方选举是三年来首度有反对派参选，也首度有欧盟代表监督。投票率最后41.8%，不到50%。马杜洛势力仍获得包括首都市长在内压倒性胜利。Y transmitidas se han dado resultados contundentes.马杜罗依然大权在握，反美帝大旗短时间内恐难动摇。Esperamos los resultados anoche en total calma, en total paz. Sí, porque ahorita los venezolanos están teniendo un poco la mentalidad diferente. 我更值得注意的是，台湾在中美洲的两个重要邦交国。在这里，我要特别感谢叶南得知总统对台湾的重视，持续加深两国的伙伴关系。即将卸任的洪都拉斯总统叶南得知最近才率团访台，表达期盼两国邦谊持续加深。洪国总统大选28日即将登场，目前民调领先的候选人秀马拉卡斯处立场亲中，胜选后如果弃台投中，美国无疑像是后院起火。而与洪都拉斯紧邻的尼加拉瓜大选才刚落幕，独裁总统奥蒂加赢得第4个5年任期，但这场选举被美国总统拜登击为一场默剧，因所有可能的反对派候选人今年6月前都先被送进监狱。拉美民主浪潮停滞，反美声浪高涨，警讯恐怕不容忽视。东森新闻国际中心综合报道。
护国神山台积电的市占率是全球第一，其中厂务工程师功不可没，因为呢，他们是维持一座晶圆厂正常运作的重要关键之一。而台积电为了要培养这些机台们的保姆，现在设了一个厂务学院，也首度曝光了。一起来看看他们上战场前必须要先经过哪些训练。蓝色 LED 光条模拟化学品在机台里动线，一有状况就会发出声响。厂务工程师立刻穿上防护衣，首刀要排除状况。这里就是台积电培养机台保姆的厂务学院，首度曝光。他们现在在了解这个气瓶柜是怎么去运作的。新进厂务工程师都得来这里报到，就连美国新厂员工也是一样。就是因为每间教室都有晶圆制程生产中水电、气体等六大不同重要的关键机台或操作系统，得先打好底子才能上战场。台积电厂务学院还特别设有 VR 室，像我现在只要戴上头盔就能进入虚拟厂区。而现在模拟的状况是气体钢瓶泄漏，那我就必须运用我平常所学的 SOP 想办法来解决它。理论教学、实务操作加上各种情境模拟，多管齐下，也让厂务工程师上手时间从6个月降到4个月。台积对于这些基本的训练跟新人的 training 比较扎实，对，而且他把很多的状况都模拟出来，而且还不至于说只有书本上。就是因为台积电每个厂区有20-30万个控制讯号，但平均只有60-70位厂务工程师，等于一个人就要照顾4000多个讯号，肩负责任相当重大。厂务稳定的运转其实是让工厂不间断生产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他在完成训练以后，也可以很快去加入运转，贡献他的能力。新人训练其实就达到大概500人以上了，这是一个非常大的量。那我明年我相信这个量是会持续下去，因为公司还是持续在扩充。想当台积电员工，就连厂务工程师培养都很讲究，也难怪台积电技术市占能独霸全球。东森财经新闻吴博威、叶子晶台中报道。中选会公布了中二选区的立委参选人财产申报，其中严宽恒一共有62笔的土地、10笔建物、1辆 BMW， 还有56笔的存款，一共是2705万。而他的对手林静怡则是有3笔土地、2笔建物、8笔存款，总共是172万多。对此，林静怡表示，他不是在所谓的仇富，只是呢，对手过去的背景，选民媒体是比较关注的，说是抹黑的话呢，是说不过去的。而严宽恒的发言人则认为，申报都是公开透明，可以被检验。我们不是在所谓的仇富，只是以他们家的、以他的背景或他过去的职业，跟他们家的这些特殊的政治状况，可能选民还有媒体就会比较特别的关注。那我想他去讲说这个是抹黑是说不过去了。中选会公布中二选区参选者的财产申报，严宽恒共有62笔土地、10笔建物、1辆 BMW， 还有56笔存款，共2705万。林静怡则有3笔土地、2笔建物、8笔存款，约172万多。只见林静怡拜会台中市议员前，再提对手严宽恒别再狂打遭抹黑牌。我们的对手有蛮多不公开行程，其实也会有民众跟我们反映说，他们大概有观察到类似的状况，不要走在所谓法律的边缘了。现在就连实力也助攻打严家，质询或是预算提案的方式，滥用权力去取得105号码头经营权。横批严宽恒当初滥用立委职权，只顾自家利益，夺取台中港105号码头经营权。而资深媒体人周玉蔻则三三问候严宽恒，先说要有入狱坐牢的心理准备，再向对付恶势力不可以掉以轻心。一个小时之后，再讲严家特权取得公保地，接着再呛严宽恒懂不懂利益回避。2017年通过了招标的程序，当时也是民进党中央政府、地方台中市长林佳龙、立法委员叶宜津、严宽恒，那你可以说是叶宜津、林佳龙、民进党政府来包庇严宽恒吗？护航严宽恒取得吗？州长王国才强调，招标程序初步看来没有问题，立委补选战还没进入关键时刻，火花已四射。东西这东西做不到。农委会主委陈吉仲用人吃健康食品来形容猪吃来剂，引发了争议。就连民进党立委都认为说，主委的用字遣词不精准，有些话必须修正。而对此呢，陈吉仲亲上火线灭火，再三强调国民党直接把他的话变成来剂就是保健食品，对于许多过度延伸他感到遗憾。
蓝白阵营梗图狂发，目标就是呛翻陈吉仲。来基被比喻成保健食品，说让陈吉仲不得不倾向火线灭火。国民党直接把我讲说来基就是保健食品，我想我要特别强调，我没有讲来基就是保健食品。那对于许多的过度的延伸，那我特别感到遗憾。炮口对准蓝营，陈进仲再三澄清，他没有说来剂就是保健品。原来他前一天录 podcast 打这个比方，被轰不恰当。莱克多半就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产品，就添加一些添加物，就好比是人，我们平常吃三餐，可是你会吃一些保健食品。针对这样的一个比喻，如果用词不精准，我后续会更精进的把它精准的呈现。陈吉仲没有道歉，仅有遭人过度解读，只姑且不论在野党怎么诠释这段话，他这比喻就连执政党立委也挺不下去。用词遣字上，有比较不够精准，在这过程也有一些需要去修正的地方。立委话说直接，陈吉仲此话容易遭人误会。如今蓝绿对决年底公投，执政党不容任何闪失。但台北上柯文哲一听到陈吉仲这么说，难掩笑意。我都要忍耐很久，你知道。好了，不要。我跟你讲哦，像这种话，你知道哦。我都觉得很奇怪，你们常常都说柯文哲失言，奇怪，为什么别人失言都不是失言呢？陈吉仲因为一句话让他蜡烛两头烧，柯文哲因为陈吉仲一句话让他笑到快岔气。东森新闻 ACL 组施凯明、柯建如、王以晨、刘教在台北采访报道。最近的物价不断的上涨，让民众吃不消。财政部也公布了明年综所税的免税额、标准扣除额以及薪资所得特别扣除额都要提高，意味着民众将可以减少缴税。而预估2023年报税的时候呢，民众可支配的所得也将能够高达95.7亿元。带您一起了解。最近物价不断上涨，吃个便当要价近百元，民众哀鸿遍野，但也因为物价居高不下，明年的减税制度也终于抵定。财政部24日公告，明年的综所税免税额从原本的88,000元调高到92,000元，提高了4,000元。另外，标准扣除额从120,000调高到124,000元，薪资及身心障碍扣除额从200,000调高到207,000元，预估可减税达95.7亿元，等于民众可支配的所得都将提高。哦，那应该有了，那应该有差，会有感觉。有，当然是还好啦，但是这种财政问题，老讲也不能说百姓一直要说减多少降多少。预估这一波减税，以一个单身上班族来说，月可省下750到6,000的税金；如果是双薪的一家四口，大约可省下1,900到15,000元的税。预计在2023年5月报税基时，民众最有感。2346号。另外，遗产税以及赠与税免税额跟前年调整相比，上涨了11.09%，超过10%的调整门槛。因此，明年遗产税免税额从1200万拉高到1333万，赠与税免税额也从220万调高到244万。民众被物价压到喘不过气，有了这项减税利多，预估有220万户可受惠，可说是政府的减税大红包。多讯综合报道。掌握天气动向，带来最详细的气象资讯，在东森新闻24小时 YouTube 直播，赶快来按赞，要记得开启小铃铛哦。